好细腻。亮姐，这也太漂亮了，太好看了。你看这种飘发的，到时候手镯沿着这个飘发位置取啊，特别漂亮。没想到还有这种惊喜，现在心里有谱了吧？有了有了。你看我们本来也是看好这个料子嘛，加上又出了一种小小的插曲，他又把它磕了一下，证明啊这个料子跟你真的是有缘分啊。对啊，就是那个亮姐，就是这个料子能出几条手镯啊？这个应该有蛮多的，你看这边还可以下两三个片嘛。哦，这也太好了，就是到时候你帮我安排几条手镯嘛，剩下的就是做些牌子挂件给小孩子。行。